在1月11日，就是今天，空军四联队所属的 F-16 Block 两栋型机，一批两架次，科目是基本对地的炸射。那在下午时间14:54，5:40嘉义基地起飞，在水机靶场实习对地炸射。起飞之后，在14:40，靶场管制官通报二号机，机尾号码是665栋坠海。我们的水西靶场，它的地点是在嘉义基地西面2拐5度边14.5海里，大约的位置就在嘉义县的东石乡。人员资料，姓名是陈毅上尉，他是空军官校106年班，第4联队第21作战队上尉飞行官，109年3月16日任职，飞行的总时间是321.5小时。那本机总时间，也就是 F-16 机型的时间是60.5小时。它的资格，目前的资格还处于僚机的阶段。人员生理的情况，各方面体检、航空生理、求生训练均合格。啊，家庭的状况，目前他居住在南投县，未婚，有一名已经交往许久、交往固定的女友。因为这架战机它是执行对地科目，在水西靶场，天气相当不错，在靶场的执行官，那个全程都有看到这架飞机。这架飞机执行的科目，对地科目，在执行20度的大角度的对地那个。它是照准，没有带实弹。照准就是用空中的飞机上的照相枪做一个模拟的攻击。那在第3个科目大角度的情况之下导入的时候，就看到它有呈现大角度向下快速的坠海的情况。那目前那个不管是从那个靶场的那个靶情室那边，还是空中的掌机那边，都没有目视到有那个人员跳伞的情况。但是我们不排除任何的可能，只要有一线希望，我们都会请全力进行搜救。这个过程当中，飞行员没有做任何无线电的呼叫。那这个从无线电的那个过程当中，我们发现那过程当中，可能是飞行员他持续的按下飞机的麦克，那个持续的那个按下麦克，那所有的那个其他飞行员的讲话在无线电里面同一个波道就没有办法听到，所以这目前为止在无线电里面没有收到任何讯息的原因。谢谢你。